怎啊逃？菩萨讲哦，啊恁爸母自早就过身，两姊妹安尼无依无靠。我娘喵啥笑啦？有诶，第二章开完，新游戏困难，普通，普通好啊，看剧情而已。1963年，九年前迄阵台嘛恢复平静，恢复平静。一天下晡，一天下晡，迄个下晡来一位姓吴的查某囡仔，查某囡仔。主角换人了，阿弟也无去安尼，阿弟啊。阿迪要变这个人哦，变成阿伯。啊！来了。百里青，西山的圣王宫。身在红山的花现啊身，你不能，你的代志太严重啊啦！是安怎是？无法度处理啊！阿伯啊，感应到了，拜托！哎，这女生是鬼！请你离开啊！我真的是足歹势啊！求你斗三工好不？所以这女生是鬼吗？哇，鬼啦！请你叫我亲人，请叫我小妹。这边我推荐找妈祖或广泽尊王啊，救一菩萨。我不是菩萨，我叫水哥，我无钱。上杯。菩萨，你著大慈大悲，这件代志已经造成后果啊！这位信女都唔愿放手，还佫伫为因厝内底人走动，我感觉真唔甘咧，所以我还是来请示菩萨。这个拔杯环节，想杯抽到刀了。既然菩萨都安尼先讲啊，菩萨啦、啊，金妈妈敢要抓兵将过去？金妈妈来抽香烛。啊，唔要抓兵将哦，真正要安尼哦。金妈妈带这个查某囡仔，家己就去了庄阿头，安尼真是安尼，请菩萨给我三香杯。哇！怎么永远都是右边这个是翻过来的？查某囡仔人，唉，这位信女，你听好哈，菩萨只是叫你讲爱去一个庄仔头，要将这件代事。可是这边又不是一正一反了。想说我爱去个庄仔头。菩萨讲哦，啊，恁爸母自早就过身，两姊妹安尼无依无靠。恁小妹啊，即马人伫咧艰苦啊！你哪拢知影？菩萨讲哦，恁小妹还阁有救啦！啊你，你敢要去？还阁有救？真实嘞！敢真实嘞？我菩萨都安尼先讲啊！我愿意，只要会当嫁去阮小妹，我啥物都愿意。我啥物拢愿意。安尼，我著甲你讲，迄个庄仔头伫倒位。活菩萨，多事之人，报上你的身份，我将让你品尝何谓冰冷。我操，这么狠吗？别惊啦，我们有广泽尊王啊！开杀！还有新的技能哦。刚是我被猪回去啊！好真是，我乌鸦的叮当，那是啥物？就恐怖。DBD 哦，干你娘妈的嘞！可是我还没有技能呢。
干你谁呀？这边妈踹你的墓，妈的，没有技能可以打人呢，我被怕跪呀、啊！完了，鬼王，抓在 wish， 爸，还是小米。哎、欸，360，耶！来了吗，阿迪亚？交给我。VT 臀像，我大意了啊，没有闪。不客气，坐下来。你总算来啊，我等你真侪年啊。阿迪亚长大了、欸。你好，灰翁，嘿嘿嘿嘿，好久不见，灰翁，大概3年了。上次玩是2019年啊。是。长得很帅嘛，灰翁，差我一点。了了啊！我叫卢翠玲。卢翠玲，你敢是这个村民？不是啦，我不是住伫这。这个村仔头已经无人啊，会使讲是爬远啊。那呢，你一个人伫这创啥？这足恐怖。足恐怖诶！这个村仔头以前是我的故乡，啊，这个所在以前是一位道长的厝，有真侪道家的册。我伫这家己学道法已经几啊年啊，有闲我就会来这看册。是安尼哦，是安尼哦。遮之前敢有发生过啥物代志？是安怎规个庄仔头会变到即落款？真久以前，即个庄仔头去人屠杀，死真侪人，所以即个所在阴气逼人，根本就无人想要接近。我可是通天大帝，行之最灵的德法大师哦。你想要挑战我是无？笑死人！笑死人！阿梦，翠玲，这个法术有缺点。我无看呀、啊！哎、欸，要站到黄色那，我刚看到了。我无看到啊，灰翁，完了，损命。